冰箱没有关。他很不爱关冰箱，我发现。这就是直男呐、啊！我最喜欢我老公在台湾交的朋友就是信。你对我老公有点意思吗？没有，他就是一个小孩。嗯，他是小孩了。他就是小孩。奇怪，他都没有跟我讲，很多电话是都是他来打的。我刚在录影呢，没有空。哦哦，哎，你怎样？感冒了？有一点。有没有带药去？有。有一点。好了，你要多喝开水了。好。还要吃药。好，妈妈爱你。好。我来。拜拜。他听不出来。我跟你讲，隔了海，收信收不到。不可能吧？会不会这节目留给你很差的印象？为什么？就随便讲几句话就把女明星惹哭。其实我是一个真的很难变很熟的人。是，我知道。我跟你比较熟，我跟他不熟。现在熟了吧？还不算。怎样算熟啊？嗯，知道你的底线，然后不会去碰乱碰触。不是，知道你的底线，然后怎么样？知道怎么样碰触，让你可以吸收。你就把自己幻化成书画吧。书画侮辱糖，就是好吸收。书画为什么要叫书画？舒服好消化。哦，舒服好消化。那樊蜜玲为什么要叫樊蜜玲呢？因为就是那位贵妇的名字。哦，真的吗？没有。Armani 不需要问为什么叫 Armani 吧？嗯，我知道。气垫它就是不管人有多狼狈，你画上那个空气垫，立刻人就立刻高级两倍。我觉得他把我惹哭，他一定很爽。也是有一点啊，但我觉得你真是一个变态。但我觉得也许我 over 了，但是你们会拉住我。然后我觉得就是把平常表现出来。嗯。看起来好像很外放，其实你非常的熟辣。可是那个是我们认识你之后在幕后观察到你的，可是你并没有让人家知道这一点。嗯。然后你选择让别人知道这一点的时候，还是让人家觉得你在开玩笑。如果你真的想要走这个音乐，这个我觉得那个很重要。但是我没有想要完全走音乐，我还是想要顾到我的主持。而且他真的是可以很自然的带给别人开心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天赋哎。那我现在要告诉你的是，你要做相同的事情也可以。我就是让人家知道我就是徐熙就是这样，可是你的作品是要 OK 的。你应该有去小巨蛋演唱会唱过很多次，然后去当别人的嘉宾，对不对？升降台起来的时候，大家讲小 S 的时候，应该整个场地已经叫到翻过去了。那你喜欢这种感觉吗？我喜欢。好，那就好了。那你下次可以来当我演唱会嘉宾吗？今天对不起你的事，但是我觉得好了，就这样吧，真是不打不相识嘛。对啊，我原谅你了。现在要玩什么？可以唱歌啊。来啊。人生啊，就是输跟赢的滋味都要尝一尝。
现在我跟阿雅一决胜负。萤火貌似有五颗星。刘汉雅 ，stand by。它是一颗星还是两颗星？三颗星，三颗星，三颗星吗？对。你们是累不死是不是？一定要玩这么大吗？适合这个游戏哦，它很上手哎。阿雅其实蛮有舞感的，阿雅也跳得不错。哎呀，很适合这个游戏。哇，你这样讲会把我妹激怒死。好难啊，这个。啊！啊！好难啊！啊！被惨叫成这样。哎呀，你跳到披头散发吧。我们都五颗星，对不对？总算给我买到一台公平公正的电玩，换谁挑战？换我跟大师啊！我跳不动了，学长。快点啦，啰嗦嘞！快点啦，三。学长要你快点。你们选一个中版的，不要太快了，好了。不要，要跟他们一样的歌，一样的歌，一样的歌。加油 ！Come on。大声一点，加油 ！Barbie and She， come on， come on。你弄反了信，我反了。呼呼，哦，好难呢。3, 4, 5。分数，你三分，我跟你讲，千万别流出去好吗？哥，我还是要以面子，太丢脸了。我要回去睡觉了。你不来玩了？那你现在玩什么？我们还可以唱歌啊！唱什么？这边有 KTV 吗？有啊。来啊！但是没有音乐。范晓萱的全部系列。不用啦！哎，我要唱，你啰嗦什么？哦，这首小萱来，小萱，快！你不是说你要唱吗？你不是说你点了？范晓萱，范晓萱，范晓萱，我
我就是有这么，我就是有这么。风雨的水是我的，温温温是我的心，我的眼睛。你永远的待在那个是哪个屋哪个房哪个床哪个？啊，你，爸，你来唱啊，小薰。认真了，坐着坐着。敢拦在嘴巴里面，咔咔咔咔咔咔咔。你认真认真。我不要，哎、我要原唱。我记得你习惯闭上眼抱着我，好像记得脸上喜欢。我不知该如何对你笑，对你哭，张着嘴不理你，像个机器。你的世界，我的日子，好像没有谁对谁发过脾气，过得太快，来不及。柔情的日子里，生活的不费力气，傻傻看你，只要和你在一起。不像现在，只能遥远的唱着你。OK，Thank you。耶耶！哎，那个让信唱一下他的歌好不好？我想听啊。实力派唱将多唱几首啊。啊？你在跟谁说？萱萱吗？你。我只有两粒了，我没有实力。如果你。缺很多乐器，厉害哦！但我觉得你现在比较好看，那时候太嫩了，很像一个贡丸。你们可以换歌，你们真的可以换歌。好慢，却已经记得那么深。萱，你好会装可爱，你看，而且你根本没变呢、啊。好冷。整个冬天在你家门。Are you my snowman？ 好，我连脚都在装可爱。痴痴痴痴的等。我总觉得自己是个胖子，很想变瘦的死胖子，每天还是一直都在吃。就是因为身边有个瘦子，他吃他喝却不他的名字就是徐熙娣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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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d job, good job, good job.